坚持带饭上班第87天，共计花费7米。今天准备做辣椒炒鸡胸肉、西红柿炒蛋。鸡胸肉随意切成小片，我的刀工也还要多练哈。来点盐，一勺酱油，一勺料酒，一勺淀粉，再来一点胡椒粉，搅拌均匀，煸至20分钟。锅中倒油，用片先放进去炒变色，加蒜末，一勺豆瓣酱，再翻炒翻炒。加入青椒丝，使劲翻炒，加半勺老抽，一点点鸡精，随意翻炒两下就可以出锅了。分肉片粉嫩，一点都不柴，简单又好吃。下一个菜我最拿手，西红柿炒鸡蛋，这个菜应该人人都会吧。锅中倒油，下蒜末，下鸡蛋，随便炒定型，下西红柿，这种番茄不出沙，加盐、鸡精、白糖，再来点番茄酱，翻炒均匀就可以了。有点干，我就加点芝麻油和葱花。一如既往的香，一如既往的好吃。又周五了，姐妹们，打工人的快乐这不又来了吗？啊，你们都是单休还是双休？双盖带走，拜拜了，姐妹们。